我们没有反对公营住宅，你可以看到我们去年到现在，我们一贯的主张就是说，你公宅减半、减量、减高，我们是支持市政府的建设。由过去的历史，我们陪伴的管制养老业跟福德平台40多年，而且郝市长时代规划的社福用地、长照老人、长生照，我们都支持的。所以我们这边都是很善良的支持他，我们是支持，可是他要适量，不要爆量，所谓的适量，因为怎么样？因为大家已经沟通好1400户，那你2800户，我们这样说，2800户加信义行政中心进来，还有捷运进来，就1万多人，1万多人这个绿地，他又第一个马上冲击的就是说，公园他要把它废掉。从来没有市长是拼命去盖公园，没有把公园废掉，更何况郝市长的时候已经有规，这个公园已经使用10多年，也规划公园用地。对。那你觉得是说，在这个部分有跟市府沟通，然后到市府好像是耳聋了。我们的沟通从去年到现在，我们市政府。他来公开说明，未来说明都是在走程序。那个前任的郝市长，他们开发公宅沟通都会听地方的声音，对，他们都会听地方的声音。那想问一下，就是说文清，想问一下，就是说如果这么多，比如说2800户会造成进来之后会对居民的生活造成什么样的？郝市长时代。就已经白纸黑字挂在规划书，后面的这周边的公共设施服务不佳。经过了这几年，公共设施8米巷还是8米巷没有增加，那这个是交通的冲击，环境的冲击，就是老百姓连公园都没有，1万多人的话根本没有绿地了，对不对？张曼兰议员来跟陈立威议员来，他们也是主张说多留一些空地给子孙啊。对呀、啊，所以他们1万多人，等于是3个里的人口总数，所以对交通的冲击、环境生活品质的冲击，将来这个整个的环境生活品质冲击非常大。交通的部分会有什么样？你说2800户，一户来个1辆摩托车，你看周边大路都没有规划好，对不对？都打劫了，而且。这样是不是对交通很大的？再加上汽车，再加上快递来的，你交通你可以等一下公共电视可以去那边看一看，周边的道路都是老社区的道路，那一下子要来1万多人，对，一定是没有，他没有这个问题，就是他没有配套的措施。是。那现在会希望说，如果市府还一直没有改善这边的话，你会有什么样的反应？我们一直维持很理性的跟他沟通了1年半，再无效我们就看着一直扩大，对不对？我们不惜发动更多人躺在这边纺织公园来发出声音，我们会抗争更多。今天我只是不是会假日就自动老百姓相亲就自动来相挺，你就表示很多还有很多上班的还有碍于时间会更多人来参与，来跟市府发出声音，请他们保留公园，公宅减半。听说其实原本星期三的时候，市府要来这边做说明，然后临时取消了。那市长怎么看？我是觉得，就代表都发局的作业很草率。一个堂堂市政府都发局要开的公听会，就突然取消了。那我知道是因为一周刊报道公宅的战争。加上有7、8台以上的电视来采访，再加上40、50位的议员联署，他已经造成那个普遍的民怨。再加上万华的公宅的现场，公听会现场有人当场在撒名纸，这就代表市政府他要去检讨，他不是再来走程序，他要听听在地的声音，这卑微的声音就是保留公园，公园减半。你要四五要照顾我们的生活品质。在这里，就是希望说，之后
除了盖公园之外，也要保留部分的公园，然后让居民在这里休息。我们要保留完整的公园。对，现在目前完整的公园，因为公园是都市的肺。你公宅的部分，公民住宅为什么你要比它已经违背比例原则？刚才说的信义区、广慈跟文山区，他们公宅就占了10000户以上，占台北市12个行政区的一半以上，那就表示市政府是柿子挑软的吃，看哪边有空地就哪边塞，明明是公园用地，它也可以变更地目，对，那就是不顾老百姓的生活品质，所以它应该是大家来分摊嘛，每个区域都需要公宅，对不对？它如果符合这个比例原则，现在它有照顾全台北市的公宅，全台北市的生活品质，而不是哪边有空地就哪边塞，对。你怎么看现在议员要发动，就是说地区要半数以上的居民同意，方圆1公里内半数居民同意才能够盖公宅，这个连署一组的话，一张来看。我是觉得，因为市政府他耳聋了，没有听地方的声音，才最后激起的议。